我们现在来到了西藏的巴素县，这里是邦达镇。今天我们找到了一个非常棒的露营地，我现在拍给你们看一看啊，真是有史以来第一次。看看那几个字啊，邦达自驾游服务中心。这是一个投资上亿的项目，但是如今已经废弃了。这里有个很大的停车场，这里停了一辆房车啊，拖挂的房车。不过已经废弃了，这边应该是可以进去的，但是我们不想进去啊，这个是别人的私人财产。今天我们就住在那个后面，你看那些小小的别墅，看到没？那些小别墅都是可以住的啊，非常的漂亮。然后那边还有一条河，应该是人工挖出来的河。哇塞，这么好的一个地方啊，居然废弃了。你想一下，这条马路，这里一条马路啊，就是这个加油站这里，这条马路是318国道，然后明天从这里开始上山，所以这个地方其实是一个必经之路。按道理说，这里绝对可以搞起来的，那为什么搞不起来呢？为什么废弃了？我就搞不懂了啊！我感觉可能有可能是资金链断裂了啊，资金跟不上了。这个项目那绝对投资上亿啊！你想一下，这么大一块地方，是不是？然后还要规划，还要盖，现在用来养牦牛了。你看，到处都是牦牛啊了。今天我们可以找这些牦牛肉啊、牦牛粪用来烧啊，都是一些小小的别墅啊，好多栋啊，最起码有20来栋啊，最起码有的。这个停车场很大，可以停很多车。如果你们是自驾游的话，可以到这来停车啊，非常棒。今天这个露营地就非常的宽敞，然后也没有什么陌生人过来啊，基本上被我们包场了。所以我就把大壮放开了，你看现在绳子都不需要拴，他就跟着我走啊。大壮现在已经被我养熟了，我走到哪里他就走到哪里。这个狗真是一条非常好的狗啊！大壮，等等我啊，知道吧？等等我。我身后这个房子就是一栋小型的别墅，但是当面看是看不到，我们到后面去看一看，看能不能在后面看得到里面的情况啊。你看看后面，哇塞，牛逼了！哇塞！小洋房一样的，那里应该是密码锁。那刚刚我说的河，这个是人工挖出来的啊。我们把自行车啊什么东西全部停在对面那边去了。你看看那个房子也可以看到后面。晚上看星星也非常的棒，这个地方位置非常的开阔。这狗真的非常聪明，它走个几步，它就会回头看一下我，看我跟过来没有。你看啊，等下来绝对又会停的，是不是？我算准了吧？它走个几步路，它就会回头看一下，看我跟过来没有。这狗真的非常好。等我到了拉萨，我一定要想尽办法把它带回湖南啊，给它一个好的生活吧。这就是我们今天露营的地方。这些别墅我们就不进去了，这个是别人的私人财产，对吧？再怎么荒废了也是别人的财产，我们就搭在这个地上就行了。反正这里又没有车啊，没有人，就搭在这里啊。这些木板上面我们是不能搭的，因为它有些钉子没有钉紧，所以伸出来很长很长，等下很容易把帐篷啊、轮胎扎破啊。就搭在这个水泥地这里就行了。